酒呢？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酒在旁边。那酒。爹爷，爹爷。我在此休息片刻，你先带蝶衣回去吧。好，好，你自己也注意啊。不喝了。蝶衣，你慢点。别喝。让让让。来来来来来，可以，我很清醒。妈，哎呦，爹爹，你慢点。爹爹，行行行，抬起抬起。蝶衣，蝶衣，蝶衣，你没事吧？水有没有水？水，好，你稍等，我马上给你打水。子安，莫名其妙。多想说出口，自从遇见你的那一天起，我的世界全都是你。也许每次擦肩而过，都命中注定。怎样才能尘封我和你的曾经？多想说出口，自从遇见你的那一天起，我的世界全都是你。蝶衣，蝶衣，这款丝难配，这个花纹，莫非？
子安，子安，蝶衣，蝶衣，宿醉一夜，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哎呀，好多了。你是好多了，那杨子安可惨喽。杨学子，脉象阴弱，为风寒侵袭之兆。注意饮食要清淡，静卧为主，避免再起风寒。劳烦医工了。这臭豆腐怎么样啊？昨晚子安从我们房间离开的时候还好好的，后面发生什么就不知道了。昨日子安来过我们房间？对啊，昨晚我刚回房间的时候，正好碰见子安从我们房中匆匆离开，还差点和我撞上。我怎么什么都不记得了？啊，感觉如何？好些了。子安，你昨日为何会在景兰旁边啊？好像喝醉了。哦，刚刚心远说你昨晚来过我们房间，莫非我对你做了什么？你能对我做什么？啊，哎，是啊，哎呀，我真的什么都想不起来了。没关系。我也都不记得了，无妨。那就好。子安，你怎么醒了？医工不是让你多休息一会儿吗？蝶衣，我的身体好的差不多了，你不必如此。你的身体还没有完全好，很多事情还需要别人代劳，不用跟我客气。上课的笔记我都给你记了。你这什么啊，好苦啊。要你快把衣服穿上，你不穿还会生病的。你不穿衣服你的病就好不了了。你有病在身，你病得那么重。如果有你一直如此陪在我身边，那该多好。杨子安，你又在胡思乱想了。蝶衣是男子，你怎能有如此龌龊的想法？蝶衣，我的身体已无大碍，就不必劳烦你了。你去忙自己的事吧。不要走那么快啊！不怕了，你走那么快你会着凉的。你的病本来就没有好，严重了怎么办啊？你把衣服穿上。你别跟着我了。那你把衣服穿上。哎，子安，你怎么又走啊？你别跟着我了。不要再冥顽不顾了，你把衣服穿上，不然真的会生病的。你相信我。